120306 App 界最严厉的母亲。不知道12306的含金量的，可以看看自己学校抢课时的教育系统。平日里你可能感觉不到它有多牛，但只要到了节假日，它的含金量就无需多言。如果你知道12306的实时访问量，你也会震惊的。节假日的访问量可达1495亿次，相当于每秒在线170万人在那儿疯狂刷票。这要是放在别的软件上，一秒就崩溃了。并且12306的后台业务逻辑也极其复杂，单次列车从始发站到终点站，途经10几个站点，随便2个站都能组合出一种票，数百种排列组合的结果都需及时算出。更夸张的是，余票并非固定数值，而是实时变化。假如有人办理退票，这张票就得立刻返回票池，改签就更复杂，全部座位算法都需重新运行。此外，还得时刻防范黄牛刷票程序。应用的每次迭代升级背后都是工程师巨大的心血。而这样一套逻辑缜密的系统，是一位名叫单杏花的女士研发出来的。她带领团队解决了抢票中10多亿次的点击运算问题，是一位非常优秀和聪明的女性。谁说女子不如男？在这一刻又显现出来了。